大家好，那个我叫岳维新，来自辽宁沈阳。我没有太高的学历，但是我有很丰富的社会经验和销售经验。谢谢。好，欢迎您，很高兴。哎，你好。你这个长相和你这个肤色，我还以为你是个外国友人呢，这不没感觉像辽宁的，地道的辽宁沈阳人。地道辽宁沈阳。沈阳，你住哪个区啊？我住铁西。铁西的啊，跟你自我介绍一下啊，我也是辽宁的，我是丹东的啊，那边有个我锦州的。锦州的啊。你这个肤色是先天的，还是说你总在外边忙活？总在外边就是什么骑个车呀，什么溜达，总爱就是干那些户外的事，闲不住。对，你没事，你老上外边转悠啥呀？没啥事儿啊，一天呢。你现在不上班吗？我不上班，我是自己做买卖。哦，看你这腰带看出来了啊，看来你这个买卖就像你这腰带的字母一样黄了。差不多，是吗？对。